今天上午10点30分左右，一名工人被困在倒塌的沟渠中，有8至10尺厚的碎片落在他身上，他被埋在泥土和混凝土之下，最终不幸身亡。这起致命事故发生在 Divisadero 街加 Oak 街的一个工地。据 Crown 4报道，三藩市公共工程公司 Rachel Gordon 表示，遇难者当时正在露天沟渠中为一个下水道项目进行地下工作。消防员和救援人员在事发位置持续挖掘了90多分钟，进行救援工作。官员表示，他们使用了三脚架、支撑设备和真空抽吸卡车等专用工具。目前尚不清楚沟渠为何突然塌陷。有多个机构正在调查这起死亡事件，包括加州职业安全与健康管理局。截至今天下午，当局尚未公布遇难者的身份，并要求民众避开该地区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